好吧，那么我们就请出第二位，我以我们的蒋毅大哥为我们朗诵《我在秋天等你》。这样的，下一步到秋天你找我们了。这是有点超前的，现在还没到秋天。快了，结果了。我已经说了。在等你啊。有结果了。对，下个星期日了。来吧。谢谢啊。大家有这个机会啊，我也是有这个这个活动呢，我也难得参加。然后呢，尤其是错过机会啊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那听到说，哎，读个什么东西？不是，我也不会读。那突然在网上看到一个小段，哎，我觉得好像有点感动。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大家都来听听。我在秋天等你，作者曼舟。寂静的夜里，我在一首温暖的旋律中兴奋的单曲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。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，常让我望远方出神。有人说思念一个人，那就化作云吧。小看天色，不看云，心也是君，自我也是君。如果你来了，我心就满了。也许在这红尘里，我们都活成了一个孤独的灵魂，想找到一个真心的知己，越来越成为一种奢望。而现实生活，微信网络都是江湖，我却一直在这是是非非的江湖中努力而深情地活着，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我也一直相信，人世间是有很纯粹的友谊。我们从陌生到熟悉，从文字的喜悦，再到岁月的平淡，始终以真诚相拥，于是觉得时间很轻盈，刻下了我们一起走过的痕迹。蝉唱着最后的下曲，叶子温暖着最后的一年欢愉，风儿已经揉进了一丝秋的微凉，耳畔有清音飘过，心中有莲花一朵。我在秋天等你。谢谢。谢谢。这里头呢，我读到这个作品的时候，这里头有两处我觉得跟我很贴啊。一个，他用了这首歌的这个词，这世界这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，谢谢大家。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这个还有一句话说，从文字的喜悦再到岁月的平淡，
我们始终以真诚相拥，刻下了我们一起走过的痕迹。谢谢大家，我们还要再等一等，我们要继续等，不光等秋天，我们还要等春天。谢谢。OK， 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刚刚你的声音真是没话说，男低音的台柱子啊，我给的声音真的是好听啊。你在秋天等我，我一定来。好，谢谢。起码美酒准备好。OK。